七秒钟，能翻身吗？我操，空血翻盘。继续来看非常精彩的拳皇2000，好久没看到小孩打2000了，是不是？这场比赛也是大家非常熟悉的两位选手，一批广州小孩，二批是武汉成龙。本场比分抢七局啊，抢七，比分现在是2-4了。成龙被小孩用拳熏解决掉了他的手法，中间是成龙成名的角色啊，咱们俗称的哈西神拳温妮莎。这个角色不用暴气也可以无限的彩头了，4、5、5彩之后再疯狂脚。龙哥被打的已经毫无还手之力了，打出来打了八神，八神现在被小孩援助八神偷袭掉了。下飞没有确认葵花，龙哥这里出一个大失误，小孩想抓人但是抓空，成龙被对方援助再次掩护，八神内空，小孩没有援助掩护了，只能被挨揍，前中掉中杖。龙哥你这打的是啥呀，什么援助啊，先把大哥干死再说，你还能不能打的他都不知道呢，你还补援助，大哥你在想什么呀，这账算错了呀。好了，来看一下小孩的金身猴子，你看上来就果断爆金身了，跟我想的一模一样。没了，咦，没连上，成龙的八神现在只能被动的防守啊，啊没用，跑不掉了。好了，继续回到比赛，成龙这边是小孩的拳熏对战成龙的威普。为什么小孩进八神啊？流浪飞啊？因为赞助老板不让他用八神啊。这套啪啪啪给的小孩抽的满脸都是边印了，还有七秒钟，能翻神吗？我操，空血翻盘，踩着龙哥一点脚印儿。简直是没谁了，龙哥呀，这也能输。大周林来面对这个非常难缠的温妮莎，我觉得小孩应该说哈西哈西哈西。完了，要摔死了，又穿了，这顶的是结结实实啊，温妮莎就丢了。 OK， 咱们继续来看这场比赛，来对成龙的八神庵对战小孩的金身猴子，还不爆还不爆，啊你